我在信义区的街头逛街的时候被偷拍了，拍了我的全身，也拍了我的裙底。不论我今天穿什么衣服，都是我的自由。在没有犯法的情况之下，没有任何人有资格来指责我。即便是我今天穿西装外套、穿衬衫的情况之下，我仍然会以每周至少一次的频率在路上被人骚扰。凭什么？凭什么？凭什么那些人有资格这样子对我？这个月初，我朋友告诉我说，他在社群网站上面看到我，然后内容就是我被偷拍了。我在信义区的街头逛街的时候被偷拍了，从市政府捷运站，如果你知道的话，就是一路走到 HMN， 他忽远忽近，然后从拍了我的全身，也拍了我的裙底。我从衣服跟发型上面去判断，就这大概是四五年前的事情了。我很难去想象这部影片待在网络上多久，被多少人看过，然后才终于有一天被一个朋友的朋友看见，然后告诉了我。我知道的时候就，我其实当下的感受是非常的震惊的，我全身发冷，然后我不知道这个世界为什么充满了这么多的恶意。我去报警，然后警察是说，就是这件事情其实很难成立，因为我一开始只说我被偷拍，然后后来我把影片给他看，他才说 OK， 就是很清楚有拍到你的脸，然后也有很清楚的就是拍到了比较私密的部位，那这很明显就是犯法了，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做笔录。所以我今天主要是想跟大家说，如果你遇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你应该要如何去处理，以及你应该要如何去应对。首先警察会给你一些文件，然后他们会告诉你一些事情。那首先就是他会告诉你说，你可以要求要是同性别的警察来就是做笔录，然后你可能可以找社工啊等等的陪同，然后问我有没有这个需要，然后接着就是如果你感到不舒服的话，你随时都可以喊停。在处理这类型案件的时候，警察局会给你一个代号。那为什么要给你代号呢？其实是因为就是你们知道，像网络真的太发达，如果用你的本名，你随时随地上网都可以搜寻，我学生就随便都可以搜寻到我的 IG。对，那所以在这样情况下，他们都会给你一个编号。那这编号就是保证你的事情，今天如果立案了、上法院了等等，都不会有人知道这是你。然后再来就是因为这类型的事情真的太多了，所以法条就是有所更改，那罚则更重了，然后对被害人的保障也更多了一些。那在过程中检查就是有给我一个QR code， 然后我不知道你们这样扫不扫得到， anyway 我等一下应该会放在就是影片的某个角落之类的，它叫做现影像处理中心。那这个平台就是你只要上去填一些资料，然后把你的就是有你的影片，或者是有你熟识的人，甚至是你觉得就是很明显被冒犯的影片，就是贴在的连结放上去的话，那他们就会很快速的处理。我自己的经验是他一天之内就回信我，然后告诉我说 OK， 我们已经收到这个案件，然后这个案件会接着会怎么走，然后他会很快的去处理，要如果任何问题都可以再联络他们这样。对，那所以你可以注意一下，就是除了警察可以帮你就是处理这个网站的事情，就是让你的影片被下架之外，你自己本人也可以申请，然后你是第三者，你也可以去申请这件事情。对，那这件事情就是报案完做完笔录之后就告一个段落了。那我们都知道，说实话，这种罪犯你真的很难去抓到，你真的很难找到是谁，尤其是可能背后有一个集团有人在操纵，很难惩罚那些真的做错事情的人。可是如果你一直在关注我的话，有在追踪我，然后就是你可能会注意到我很常发一些现实状态，就是关于我在路上又被骚扰了，我又被偷拍了之类等等的事情。我是一个老师，我想说我平常去上班的时候，我的穿着就是西装外套衬衫，我自认我得体又大方。那当然我私底下有一些自己的私服，就是我当然就是会有我自己喜欢的衣服的样子，可是不论我今天穿什么衣服都是我的自由。在没有犯法的情况之下，没有任何人有资格来指责我，就是说我的穿着怎么了。所以即便是但我想说的是，我知道有人来检讨我的穿着，但即便是我今天穿西装外套穿衬衫的情况之下，我仍然会以每周至少一次的频率在路上被人骚扰。我遇过有人在捷运上，车厢很空，他故意坐到我旁边，那种三人座，我坐边边，他就是要坐在中间，然后靠近我，然后一直靠近我，然后说你闻起来很香。然后我也遇过，我走在街上巷子里，会有人逆向骑着摩托车直接停在我面前堵我的路，然后就是对我吹口哨，然后从头到脚的评头，就是用眼神从头到脚的这样子看你。然后我也遇过就是各种莫名其妙的跟踪搭讪，那当然更不用说我的私讯里面很常有一些私密照或是一些很不友善的留言。但凭什么？凭什么？凭什么那些人有资格这样子对我？老实说，我今天在发这部影片之前我很犹豫，因为我知道一定会有些人检讨我，就是检讨我说那你就不要穿这样走在路上，那你就不要怎么样怎么样。可是
Why？ 做错事的人是我吗？然后即便是每天拿着麦克风站在讲台上跟一堆小孩讲话的我，跟一堆孩子讲话的我，有在经营社群软体的我，在遇到这类型的事情的时候，我当下第一个反应都不是大力的去指责他，大力的告诉他我不舒服，而是低头看我今天到底穿了什么，我今天到底化了什么样的妆，我到底怎么了来让那些人这样子对我。如果连这样子的我都有这样子的感受的话，我相信一定有更多的人都在忍气吞声，即便是更糟的情况下，他们一定也什么话都不敢说。所以我常告诉小朋友说，我一直都觉得做人比成绩还重要太多太多太多了，所以我想我有这个社会责任和义务，然后来跟各位去讲你遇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你要如何的去处理，以及你应该用什么样的心态去面对。我希望你知道你没有做错任何的事情，然后该被抨击的从来都是那些人。我仍旧相信这个世界上善良的人更多一些，我也希望大家都能够就是更爱周遭的人，更关心周遭的环境，然后也更多爱自己一些，相信自己，然后知道有的时候错的真的不是自己这件事情。那或多或少我希望能够让更多的人知道什么是尊重，什么是界限，然后学会同理，学会包容。所以请原谅我今天用一个老师的口吻，我平常上课跟学生讲话的方式再跟大家讲这件事情。以上。喜欢这个优质的创作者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你有发现其他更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内容。